只要我一个 move， 所有的场面就被我 hold 住。这几天其实我身体有点不舒服，也一直在恶心。那天在吐的时候，不知道为什么我们家狗突然间冲到我那个床上，突然又拍了我一下，整个头都掉在垃圾桶里面，然后弄得我头上然后脸上都是那个呕吐物，感觉有点懵的，不知道发生了什么事，太快了。当保镖吗？楚丽姐，你是要当保镖吗？啊！我叫了你半天了，喂！看我，看我，我才是你的主人。喂，喂，嘿！哎，就是你们家里面就是有孕妇，你们的狗会这个样子吗？它一天就是自己的地方不待，它就每天去守着别个。你又把他守到干什么？我就想问一下，人家化妆关你屁事啊！啊，你是保镖吗？你要化妆吗？你有点搞笑，我说的真的。又在守着他，又在守着他，不知道守着干什么。而且你的关系他洗衣服，你去跟着他干什么？我不知道。哎呦！一个晾衣服你也要去守到，我不知道你守，哎，你会晾衣服吗？我只想问一下，啊，哎，你会晾衣服吗？你不会晾，你去守到它干什么？我不知道，你生怕它拽了吗？哎呀，你一天，我给大家看一下我们家里面这个狗，自从我老婆怀孕了，它就不理我了。我都不知道他是怎么了，他就晓得他肚皮里面有个东西吗？还是怎么了？反正我现在喊他，他是从来不得理我的。你看吧，他就一直跟着他走。你是要保护他，还是要怎么？你要当保镖吗？楚丽姐，你是要当保镖吗？啊？你一直跟着他干什么？我问你，我叫了你半天了，喂！我叫你，你是在当保镖吗？啊，你要去开个保镖公司呗？他就一直跟着他走，我现在是脑壳痛得很。然后别个吃个东西，你要去守到。我不知道你守到他干什么？别个吃饭也没有见过哪个人吃饭旁边有站个保镖噻？啊，喂，你摁个屁的摁，过来，过来，你有点搞笑。别个洗个中字你也要守到起，我真的是搞不懂，你守到他干什么嘛？啊，在家里面不需要保镖，出去你把他守到，看我，看我，我才是你的主人。喂，喂，嘿，你认不认识我？你出来，我跟你说点事。你出来，你出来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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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出来。首先你又不是月嫂，你也先去把他守到干什么？你又不是月嫂，你去守到去干什么啊？再有一个，以后我跟你说，他喝不完的鸡汤和鸡肉就是要剩下来吃，也是我先吃，轮不到你先吃，你知不知道啊？啊，你要干什么你？小聪，你妈妈今天不在哦。嗯，过来，快点，马上给我过来，在这里坐下，坐下。现在听我的指令，趴下。
趴下，趴下，趴下去，不要不耐烦，起，握手，换一个，好，再趴下，滚。注意看，这男人还在悠闲滑手机，全然不知等等会发生什么事。你是不是快要死掉了？啊，眼睛都睁不开了，到底又是怎样？狗嘞？我跟你讲，你整个狗那么害怕也没有用。过来，哇！你整个狗现在很恶劣了，现在连人的拖鞋都要穿了。然后嘞，在沙发上还有马克杯可以喝吗？你现在过得真的跟一个人没有两样啊！你的脸给我看过来。啊，这个嘞，毒药，暖暖包里面什么你知道吗？铁粉，你是想要怎样？你把自己当重金属吗？每天在给我搞破坏。发什么豆？发什么豆？酸梅啊，酸梅！我是不是说好了，我把酸梅拿你储藏室里面？为什么？为什么你还有酸梅可以吃？上面又多开了一个洞，你会太恶劣了啊！还有你，你闹什么闹？我跟你讲，等一下我俩躺着也中枪，看着我，你耳朵成这样也没有用，我还是一样会很讨厌你。到底想怎样啊？看我，你整个狗到底恶劣够了没？恶劣够了没？你还给我不悔改是吗？你现在是不是？你现在到底有没有在反省？你知道狗狗急诊的费用有多贵吗？如果你等一下昏倒了怎么办？你到底知不知道你自己做错了？你知道妈妈刚在楼下遇到两只很大的狗狗，它们都超乖的。那你呢？小不隆冬还没长大，就开始在吃毒药。你到底在干嘛、啊？眼神呢、啊？你的鼻孔旁边那颗是什么？我跟你讲啊，你看中毒了吧？从鼻子里面喷出来了，整个狗都很恶劣，很夸张哎。你是不是快要死掉了？啊？眼睛都睁不开了。我跟你讲，你只要再有一次流浪狗中心等你，妈妈等下去拿报名表了。你知道这种坏狗狗都会被送去流浪狗中心吗？很恶劣，你看我，看我。听我讲话，你一只狗狗一直这样子吃，乱吃乱拆，你到流浪狗中心也没有狗狗会跟你当朋友，听到没有？没有狗狗会跟你当朋友，有个讨厌。做错事害怕？你的内心有空洞，需要用棉花填满的。为什么要吃棉花？这就是你的葬身之地。坐下。你那么爱棉花，把整狗埋起来。不准出来！讨厌，完全不会有人救你。讨厌，你就在这边当你的绵羊吧，没有人会救你。